喂，台北投完，台灣投完，50 meter 50 backstroke， 41啦 ，under 41。暫時第1、2拍住啊！哇！拍住嘅真係。隔離嗰個咪同組啊？咁快嘅？under 41啦，到邊？第46向第5組首先抵達的是第4水道亞洲競泳陳柔涵。接下來進行的是第46。